美女们，跟老板问好。老板好。叫什么？小静。兄弟，这个看起来还行，给你先选咯，你不要我就要咯。就他吧。兄弟，其他人呢？这个脸蛋身材比你选那个还好，多一个吧。不用了。什么不用啊？就是找老婆就小姐而已嘛。你，还有你，兰姐，这3个不要，其他全部留下来。眼前这个满背纹身及长相酷似段奕宏的男人名叫生哥，他曾是台北中山区赫赫有名的黑帮老大。可在12年前，生哥为了救自己的好兄弟沙欧，他手持枪支带人闯进对方的地盘，结果在救好兄弟沙欧的途中，他因为误杀一人导致锒铛入狱。时间飞逝，转眼已经过去12年，而今天生哥也终于迎来自己脱离苦窑的日子。可让他怎么也不会想到，自己出狱却没有一个小弟前来迎接自己。就当生哥失望的正准备离开时，突然迎面一辆豪华奔驰朝他驶来，而车上更是下来一群身穿西装的小混混。生哥原本以为这是好兄弟沙欧叫来接自己的，可这帮小混混却压根不认识什么沙欧。沙欧叫你们来的？因为沙欧我婚教哎。虽然这群小弟不是前来接自己的，但生哥还是向其讨要了一根香烟。小兄弟，挡根烟吧。闻听此言，带头大哥并没有拒绝，而是立马示意一旁的小弟给生哥拿支烟。作为曾经叱咤黑道风云大哥的生哥，接过香烟后的他很是习惯性的让一旁的小弟给自己点燃。虽然这名小弟感到很是无奈，但他还是很是识趣的给生哥点燃了香烟。在抽烟的同时，生哥询问一番过后，这才得知，原来这帮小弟是前来迎接和自己同一天出狱的阿吉，而阿吉也是在监狱和自己同一个监仓的人。我在里面收东西，马上就出来了。哦。话音刚落，生哥口中的阿吉便摇头晃脑的从里面走了出来。看到还站在门口没有离开的生哥，阿吉很是关心的询问到他：生哥，听说还在这边，没人来接你吗？没有啊，待会自己走。得知生哥没有人前来接他后，阿吉准备顺便将生哥送回到台北。而在临走前，阿吉还不忘向小弟们介绍起生哥。哎，小朋友，你知道我大哥是谁？不在。他妈的，我们一起看那个东森新闻啊，社会吹气令啊，中山区刑丁哎，一个人拿2把贝瑞塔在赌场里面开10几个人哎，傻傻的，还不敢叫生哥。生哥好。虽然2人不居住在同一个城市，但阿吉还是很热情地将生哥送到了台北。由于生哥入狱多年的原因，父母在他服刑期间也早已离开人世，现如今的他就像一个野孩子一般无家可归。得知生哥没有去处后，阿吉又立马开了一间酒店给生哥入住。12年的苦窑生活，再次回归到社会的生哥感到很是陌生，甚至与社会脱节的他一时之间不知该何去何从。本想联系好兄弟沙欧的他，却在电话中得知沙欧的联系方式早已空号。就当他躺在床上感到很是无助时，突然他接到了阿吉给自己打来的电话。喂。干嘛送我礼物啊？喂，还没等生哥来得及继续询问，阿吉便挂断了电话。而不久后，门外便出现一位身材高挑的美女按响他的门铃。不明情况的生哥前去打开房门，只见门口站着一个美女，很是热情地和他打招呼。生哥见状，原本以为这是美女敲错门，但让他怎么也不会想到，眼前的美女正是阿吉口中所说的礼物。我是你的礼物。你走错房间了吧？女朋友已经付钱了，不要吗？那有人在请这个的，进来吧。这样可以吗？暗一点啊。太暗我就看不到你了。我喜欢暗一点。随着美女话音一落，他便立马在手机上播放出合适此情此景的音乐。在开始之前，他先是给生哥来了一段艳舞，而这个场景我相信很多网友也一定经历过。很快3分钟过后，12年苦窑生活的生哥也终于开了荤。事后，2人来到天台上抽事后烟，在此期间，美女忍不住好奇地询问起生哥为何坐牢。就开枪啊！感觉开枪很刺激耶，我都没有开过，不然下次你带我去开一看。有机会吧。在2人的闲聊中，生哥得知女孩的名字叫小静，而随着生哥把事后烟抽完，小静也准备离开。可就当小静正准备离开时，这时生哥一把叫住了她。由于他刚出来还没有朋友的原因，所以生哥想小静陪自己前去吃个饭，顺便再陪他前去买几套新衣服。而对于生哥提出的这2个要求，小静看在生哥为人还不错的份上，最终答应了下来。在买东西之前，生哥先是带着小静来到一间火锅店吃饭，2人一边吃着火锅一边闲聊。在闲聊中，生哥得知小静在下海之前是专柜的一名销售员，
可小静由于自己父亲患癌，急需用钱的她不得不下海赚钱替父亲治病。可还不等他们把饭吃完，小静便突然接到了医院打来的电话，临时有事的她无奈只能先行离开。而吃完饭的生哥则先去购买了一台手机，他联系到了昔日的小弟陈浩与13，将自己现在所在的位置告诉他们后，生哥便在原地等候着他们。操你妈！路你家开的？干你娘！这条是被我家开的啦！操他妈！干你娘！他妈！干！大哥，好久不见，想死你了啦！大哥，是。在与许久不见的2名小弟拥抱过后，生哥便立马开始询问起沙鸥的下落。而在陈浩的告诉下，生哥这才得知，原来自从自己入狱后，在外的沙鸥便混得风生水起。而生哥之所以出来后联系不上他，只因在不久前，沙鸥背后金主的儿子被一个名叫猴子的社会人打成了重伤。为了替金主出一口恶气，沙鸥当即让陈浩与13带人做出了回应。而收到命令的陈浩与13当即带人把猴子的地盘给砸了，并在临走前还不忘向其放出狠话：你他妈这猴子给我小心一点啊！台北不是只有他一个人在玩的。然而让沙鸥怎么也不会想到，猴子并没有就此作罢，连夜他便派人将沙鸥的场子给砸了，甚至还放出狠话，自己一定会亲手杀掉沙鸥。而沙鸥担心被猴子暗算，所以他不得不暂时消失一下。得知这一切的来龙去脉后，生哥表现得很是淡定，因为自己才刚刚出来，对于现在外面的事情他一概不知。他大哥这次出来有什么打算？我能有什么打算？看沙鸥怎么安排咯。小弟们希望生哥能够重出江湖带领他们，而自从他入狱后，跟在沙鸥身后的他们就没有被特殊对待过，所以小弟们还是希望能跟在生哥身后混。就当他们站在路边闲聊着时，这时生哥接到沙鸥打来的电话，邀请他前去招待所为他接风洗尘。而在13的带领下，生哥很快便见到自己许久未见的好兄弟沙鸥。看到生哥的到来，沙鸥也很是热情的上前与其拥抱。好久不见，好久不见。哎，出来都不用讲的。讲个鬼啊！你电话都停了。你呀，太会挑时间了。我跟你讲啊，前天啊，金主的儿子啊在夜店被打，我昨天就把他店给砸了。干，今天早上来我们店开枪了。我电话那么脏，换电话是必须的啊。为了替生哥洗尘，沙鸥给他们安排了一大批美女。然而让生哥怎么也不会想到，白天和自己有过战斗的小静也在其中。美女们，跟老板问好。老板好。叫什么？小静。兄弟，这个看起来还行，给你先选咯，你不要我就要咯。就他吧。兄弟，其他人呢？这个脸蛋身材比你选那个还好，多一个吧。不用啊。什么不用啊？就是找老婆就小姐而已嘛。你，还有你，兰姐，这3个不要，其他全部留下来。为了替昔日的老大生哥接风洗尘，沙鸥贴心的找来一帮漂亮的小姐姐前来陪他喝酒。喝完酒后，而接下来便是最重要的环节。在13的护送下，生哥与小静2人被送到了一间酒店。随着生哥与小静2人在酒店里大战一场过后，小静还不忘询问生哥自己的服务是否满意。舒服吗？当然 ，of course。得到生哥满意的答复后，小静很是开心，而生哥却似乎犹豫未尽。他想要和小静再来一次热狗大战生蚝，可不料此时的小静却感到身体很是疲惫，于是他果断拒绝生哥的要求。而生哥见状也没有强人所难，但他邀请小静陪自己到天台上抽支事后烟。在生哥的邀请下，转眼2人便来到了熟悉的天台上。见小静如此劳累的工作赚钱，生哥不禁的升起了怜悯之心。他询问小静是否真的很急需用钱，而小静则告诉到生哥，自己的父亲每一个月需要20万的医疗费，并且还欠了公司100万的高利贷。虽然自己每个月挣的不算少，但公司高额的利息属实让他有点吃不消。上班还钱，公司还要给你克利息，什么烂公司啊！沙鸥在搞什么鬼啊？见生哥敢在背后如此说自己的老板，同时今晚看到他和老板沙鸥的关系很不一般，深知眼前这个叫生哥的男人不简单后，小静当即萌生了一个大胆的想法，那就是让生哥前去替自己求情，希望老板沙鸥能够免去自己的利息。正所谓好赌的父亲病重的妈，不争气的弟弟无奈的他，看在小静请自己吃过2次生蚝的份上，生哥最终答应帮他这个忙。到了第2天，生哥便前来找到沙鸥，并向沙鸥提出免去小静的高额利息。可不料这一要求很快便被沙鸥回绝，因为在沙鸥眼里，这些小姐就是自己的摇钱树，而之所以让他们欠着公司的高额贷款，目的就是要留住他们，给公司创造出源源不断的利益。
为了好好给申哥上一课，沙鸥告诉到申哥，你刚刚在小弟面前帮你那马子瞧账，很瞎欸。哪里瞎？这些马子可是公司的生财工具，公司让他们欠钱，就让他们上班啦。你要我替你那马子账给免了，公司也不赚钱。而沙鸥之所以当着众人的面拒绝他，就是为了警告手底下的小弟们，因为这些小姐全部都和小弟有染，而自己如果今天答应申哥的话，那么日后小弟们就会有样学样。同时并提醒到申哥，刚出来就好好享受世界，千万不要和这些小姐生出感情，因为常年混迹于夜场的他们就如同狐狸一般狡猾得很。听到沙鸥所说的一番话，申哥顿时感到很有道理。当天晚上，沙鸥带着申哥前来和自己背后的金主一起吃饭。饭后的沙鸥又带着申哥来到 KTV 享受生活。可让他们怎么也不会想到，就当他们酒足饭饱过后，正准备回去时，这时申哥察觉到了不对劲，因为在不远处有2位神秘人正死死地盯着他们，并骑着机车一直尾随在他们的车后。还不等申哥来得及告诉沙鸥，这2名神秘人便超车停在他们的前方，而后更是二话不说，直接掏出手枪朝他们开枪。好在陈浩反应迅速，他打开车门将对方的手枪打落在地，而申哥见状立马下车捡起手枪，利用手枪将这2名神秘人给击退。虽然众人成功躲过了一劫，但陈浩在刚才的打斗中也因此受了伤。然而这也让陈浩的女友很是不满，因为要不是申哥的出现，或许陈浩就不会受伤。生怕陈浩出事的女友将所有气都发泄在申哥的身上。干嘛你？还我啊！又不是大哥的错。有这种大哥躲在小弟后面，你才出来没几天，陈浩就受伤，你算什么大哥啊？面对陈浩女友的指责，申哥并没有生气，还很有礼貌地对陈浩的女友说了声对不起。事后，沙鸥也因为这件事彻底被激怒，误以为是猴子所做的，他召集人马准备做出反击。但这一次他遇到的对手，竟比10几年前的申哥还要疯。操他妈的，一定是猴子他们干的。你确定？废话，除了猴子，我没有跟别人结仇。你打算怎么做？怎么做？开战啊！靠！我出来混这么久，第一次遇到比你还疯的。为了报回刚才被暗算的仇，沙鸥将兄弟们召集在一起，准备做出反击。但让沙鸥怎么也不会想到，自己这一次算是遇到了对手，而这个名叫猴子的人，竟比12年前的申哥还要疯。沙鸥也不禁地回想起12年前的那个夜晚，当年他被三板桥认定在赌场诈赌，把他给抓起来后，三板桥让申哥带着200万过去救他。可不曾想，申哥不仅没有带1分钱过去，反而还直接带了2把贝瑞塔赶到了现场。而等申哥赶到现场后，二话不说，直接掏出贝瑞塔开枪，一连将10几人打伤后，把沙鸥给救了出来。可不料在这过程中，申哥却误杀1人，导致锒铛入狱12年。对于此事，沙鸥一直铭记于心。兄弟啊，我欠你的，我都记得。你刚假释，这件事我自己处理。为了不连累到刚假释出来的申哥，沙鸥决定让申哥不要插手这件事。很快，沙鸥便派出心腹阿正，召集上百号小弟展开了行动。他们手持家伙赶到了西门町，今晚他们定要送猴子去西方极乐世界。来到猴子的大本营后，上百名小弟呐喊助威冲了进去，见东西就砸，见人就打。而如此大阵仗的场面也惊动到了正在楼上的猴子。见此情形，小弟们立马用身体堵住冲上来的阿正一帮人。可由于沙鸥的小弟人多势众的原因，猴子的小弟们很快便被乱棍打倒在了地上。而猴子则趁着小弟们替自己拖延时间的机会，他赶忙从窗户一跃而下逃跑。现如今不仅没有抓到猴子，反而还惊动到了警方。而来不及逃跑的阿正与几名小弟当场被抓获。原本打算前来支援的13也刚好看到了这一幕。不用下去帮阿正他们，帮什么？要打警察啊！走啦！得知被猴子逃掉后，沙鸥深知猴子不会就此作罢，同时知道留着猴子后患无穷的沙鸥。到了第2天，他主动开车前来找到在四处闲逛的申哥。去哪？老地方。在开车前往老地方的路上，沙鸥拿出了一张欠条递给了申哥，而这张欠条正是小静的。对于沙鸥突如其来的做法，申哥一时之间感到很是迷惑。不要收他利息就好了。这就是利息啊，已经还了1年，够本金了。我没差这条，收下吧。不过就这一次哦，要不然啊，你每干一个，我就要帮一个，很麻烦的。我了了，兄弟，谢了。很快，沙鸥便带着申哥来到年轻时他们常来的海边，二人一边走着一边聊起过往的事。但很显然，沙鸥此次前来找申哥并不是酗酒，而主要的还是关于猴子的事。沙鸥则希望申哥能够出面搞定猴子。要不这样，我先挡2000万给你，猴子的事
让你处理，如何？拜托，我现在还在假释哎。我又没叫你自己动手，你可以叫陈浩、阿文或13去处理啊。面对好兄弟沙欧开出2000万的诱惑，生哥并没有因此而心动。12年苦不堪言的牢狱生活，让他已经有了退出江湖的打算。而沙欧原本以为重情重义的生哥会替自己解决麻烦，但让他怎么也不会想到，此时的生哥压根不想趟这趟浑水。不仅如此，自从生哥回来后，他的小弟13与陈浩2人也不再听从他的话，就连昨晚火拼13他们一个也没有到现场帮忙。因此沙欧感到很是气愤，因为在他们眼里，生哥才是他们的大哥。兄弟啊，对方都打到家门口了，这不是我一个人的事，是整个公司的事。现在公司又不是我在扛，我管不了。表明自己不想趟这趟浑水后，生哥转身便离开了现场，而兄弟2人也最终闹得不欢而散。当天晚上，沙欧前来找到生哥的前女友淑珍，而沙欧也早已对淑珍这个大嫂有非分之想。同时，要不是淑珍的帮助下，沙欧压根不会认识到他背后的金主萧董。虽然现在的沙欧得到了很多自己想要的，但他却得不到眼前这个自己想要的女人。怎么，你拿走他的还不够多呢？面对大嫂所发出的质问，沙欧认为这一切都是通过自己努力而得来的，压根不关他阿生任何事。然而在淑珍这个前大嫂心里，当年要不是生哥为他沙欧开那一枪，他沙欧就不会有现在的一切。同时，要不是生哥为他而坐牢的话，他沙欧现在也还只不过是生哥身边的2把手。凭什么？你说！我操你妈沙欧！不要碰我！你信不信我告诉他？这一巴掌下去，沙欧瞬间恢复理智，因为他不想因为眼前这个女人失去生哥这个好兄弟。而到了深夜，淑珍来到生哥所住的酒店，找到生哥，她质问生哥出来后为什么不去找他。可在生哥心里，他不想前去打扰到已经结婚的淑珍。我早离婚了，我过得好不好，你还在意吗？当然。如果你在意，就不该为沙欧去开枪。在淑珍心里，生哥当年不为沙欧开枪的话，那么现在的他就不会沦落成这样，而他们也不会为此而分开。为了让生哥找回失去的一切，淑珍把他介绍了给沙欧背后的金主萧董认识。而沙欧之所以拥有现在的一切，就是当年全靠萧董。而在9年前，萧董的建设工程出了问题，他原本打算找生哥帮忙，可那时的生哥早已进了监狱，无奈的淑珍只能把沙欧介绍了给他认识。而这一合作便是9年之久。现如今，萧董想让生哥再替自己办一件事，那就是关于猴子的事。而萧董则希望生哥能够前去除掉猴子，因为猴子打伤的人正是他的儿子。我儿子前一阵子被打成重伤，我拜托沙欧帮我处理，什么没要到那也就算了。对方当天晚上还到我投资的酒店去开枪，猴子还放话，我要是不给他一个交代，就对我们全家不利。他妈的！我儿子被他打成重伤，他还恐吓我。从中听明白萧董要自己前去搞定猴子后，生怕被沙欧误会自己抢他金主的生哥，他当即很是委婉地拒绝萧董，并让这件事交给了13前去处理。然而面对生哥这种重情重义的性格，让一旁的淑珍感到很是不满，因为他从来都是想着自己的兄弟，压根没有想过自己。同时他不明白此时的生哥为何会变得如此堕落。面对淑珍的疑问，生哥则告诉到他自己已经受够了里面的生活，同时他害怕再失去外面的亲人。当年要不是自己去坐牢的话，他就不会连自己父母的最后一面都没见上。我关了够久，你别把我再拖进去了。听到生哥想要退出江湖的话，淑珍也并没有再说什么，而是举杯和生哥喝起了酒。到了半夜，多喝几杯的淑珍被生哥送到了自己所住的酒店。就当2人在房间睡得正香时，突然一阵阵门铃声把生哥吵醒。谁啊？听到是小静后，生怕被小静误会的生哥把淑珍抱到了地上。而小静此次前来找到生哥，并不是要和生哥热狗大战生蚝，原来是生哥叫他前来拿走欠公司的100万欠款。真的假的？听到这个消息的小静很是开心，可就当她正准备走进去好好感谢生哥时，这时她发现到了房间内的名牌包包，同时还看到了地上乱放的高跟鞋。瞬间明白的小静无奈只能转身离去。而这一刻，小静也瞬间感到很是对不起生哥。原来她真正欠钱的原因，并不是有病重的父亲，而是因为自己烂赌。对于生哥这个亲切的帮助，坐在车上离开的小静嚎啕大哭了起来。而小静离开不久后，沙欧也前来找到生哥，他不想因为猴子的事情让他们兄弟之间的感情闹僵，所以他特意买了生哥喜欢吃的宵夜。然而让生哥怎么也不会想到，他们这一次的见面
却变成了兄弟二人之间最后一次的见面。第二天一早，生哥早早便接到了小弟打来的电话。在电话中，生哥得知沙鸥死在了自己所住酒店的停车场，而得知沙鸥被枪杀后，生哥陷入了悲痛万分之中。要不是沙鸥为了缓解他们兄弟之间的矛盾，他就不会买宵夜送给自己，而不买宵夜的话，沙鸥就不会被枪杀。这一刻的生哥感到很是气愤，于是为了替好兄弟报仇，他当即决定重出江湖。得知自己的好兄弟沙鸥被枪杀后，原本打算退出江湖的生哥悲愤交加。为了替好兄弟沙鸥报仇，生哥当下决定重出江湖。他召集上百号小弟来到沙鸥被害现场，警戒推出曾经和沙鸥一起卖鱼丸用过的摩托车。他带着上百名小弟送沙鸥最后一程。兄弟，一路好走！沙哥，一路好走！祭拜完死去的好兄弟沙鸥后，生哥便带着小弟们踏上报仇之路。他气势汹汹地来到了名叫华哥的地盘。见13敢带着人马前来自己的地盘闹事，此时的华哥还很是嚣张，同时还不忘放出狠话。你也鸡掰，今天没给你买东西，吹热气了。然而下一秒，当生哥来到他的面前后，华哥嚣张的态度立马消散。他怎么也不会想到，生哥竟会亲自前来找自己，而生哥丝毫不与其废话，直接让一旁的13放出猴子的一段录音，而录音的记录正是华哥吩咐猴子前去处理萧董的都更案。你叫猴子处理的都更案是萧董儿子是吧？华哥知道生哥是个狠人，于是他连忙向生哥解释道，自己只不过是叫猴子前去教训一下萧董的儿子。谁知猴子这个家伙下手没轻没重，竟把萧董的儿子打成了重伤。华哥，做老大了还压不住下面的人，怎样？所以沙哥被猴子干掉的事情也不是你做的咯。见此情形，华哥连忙向生哥打出感情牌。虽然他们二人不在同一个社团，但怎么说他们也是从小一起长大的。同时自己只不过是出钱办事而已，根本就不是猴子一帮的老大，更不是他派人前去干掉沙鸥的。干你娘嘞！自己都会老大呀！阿庆，你有这个时间，我快点，把人交出来给你啊！无时间给你啊啦！我讲啥你就做啥，跳舞。无奈之下，华哥只能给猴子打去电话，谎称自己已经替他联系好了跑路的船只，同时还并替他准备好了100万。一切准备就绪好后，生哥便带着13来到说好的码头，他准备埋伏将猴子一网打尽。而得知消息的陈浩也赶到了现场，但生哥并不让陈浩参与这次的行动，因为他的女友前段时间单独找过他，并将自己怀孕的事告诉了给生哥，希望生哥看在他和陈浩还没出生孩子的份上，让陈浩退出江湖。所以当生哥看到陈浩的出现，他并不愿意让陈浩参与此事。然而跟在生哥身边多年的陈浩见生哥要赶自己走后，他直接跪在了地上，因为在他心里，如果这一次行动自己没有前去帮生哥的话，那么日后他都会在愧疚中生活。见此情形，生哥无奈只能答应了下来。而就在这时，生哥联系的另一名帮手也赶了过来，而此人正是生哥的狱友阿吉。为了计划一切顺利，阿吉让生哥3人先是躲到船舱内，而他则准备将猴子一众人引上船。等船开到公海的时候，他们再出来将猴子给干掉。而生哥他们这边刚准备好一切，猴子这边便带着2名小弟赶到了现场。然而一上船的猴子很是谨慎，他先是在船上四处搜查了一番，搜查一番过后，见没有发现到有可疑之处，猴子这才安心让阿吉开船。可即便如此，猴子依然没有放下警惕，他命小弟手持枪支看住开船的阿吉。转眼船只很快便开到了公海，而等来到公海后，13率先从船舱底部爬了出来查看情况，发现到船舱内有1名小弟看着阿吉后，爬出来的13见状轻手轻脚的来到小弟身后，紧接一把勒住小弟的脖子。被控制住的小弟奋力反抗，在这过程中，开船的阿吉不幸被一枪打中，而13也同样被挣脱束缚的小弟打了一枪。好在陈浩及时出手，一枪便将这名小弟当场击毙。可就当陈浩刚解决掉这名小弟，转头他便发现另一名小弟想要偷袭生哥，情急之下，陈浩直接用身体替生哥挡下了子弹。陈浩！陈浩！我操你妈的！这时猴子从外面杀了出来，生哥重新把手枪填装好子弹后，2人立马举枪对射，但猴子手枪的子弹很快便被他打光。没了子弹的猴子无奈只能硬着头皮上前和生哥展开肉搏。就当2人站在船上扭打在一起时，这时生哥手上的手枪意外被触发走火，直接把摆放在船上的烟花给点燃。而猴子则趁着这个机会，他一跃跳下了大海，生死未卜。不久后，陈浩和女友雪芙迎来结婚的大喜日子。然而在这喜悦大好的日子里，一个熟悉的影子出现在了他的婚礼，而此人正是
跳进大海生死未卜的猴子。此时另一边的生哥，他也已经退出了江湖，开着摩托车四处开始摆摊卖起了香肠。然而在这个夜晚，他遇到了许久不见的小静。此时的小静也已经上岸，在一间酒店前台当起了客服小妹。好久不见。没有好久，是你不见。我没有不见。那天跟你拿完本票，晚上我爸就离开了。一开始也是因为我爸的医药费才做这一行。既然他离开了，我当然就离开了。再一次的相遇，生哥也不想再错过和小静的缘分。他带着小静来到一处游乐场，他兑现之前和小静的承诺，带着小静在游乐场开起了枪。本以为他和小静会开花结果，可正所谓出来混，迟早都要还。就当他们在游乐场玩得正开心时，突然一名神秘人来到他的身后。阿生，三板桥等你很久了。这几枪下去，生哥当即毙命倒了下去，而影片也至此结束。